还记得川普跟奥巴马上个礼拜见了面的时候呢，双方还彼此跟过去选举期间态度是完全不一样的，彼此承诺会让双方的团队完成顺利的交班工作，这言犹在耳，但是马上就传出交接跟执政团队出现恶斗，而且是刀刀见骨。现在看报道。川普当选美国总统一个星期，但团队内部为了内阁人士起内讧，媒体形容厮杀程度像是在放血。川普内举不避亲，让儿子、女儿和女婿等人进入交接团队，其中现年35岁的女婿库西纳更担任吃重角色。外传他用人为忠，更把纽泽西州长克里斯蒂的人马踢出交接团队，因为在2004年克里斯蒂还在当检察官的时候，曾经以非法政治现金和逃税等罪名起诉了库西纳的父亲，才让他怀恨在心。不过川普本人在推特上否认接班混乱，还说自己才是最后决定内阁人事的人。川普的子女进入交接团队引发外界关切，像是川普长女伊凡卡疑似利用上节目的机会为自家品牌生产的手镯打广告，遭到网友炮轰。同时川普事业体庞大，多达500多种，他说当上总统后要将企业交由子女管理，也引发疑虑。毕竟总统是公职，得和自己的企业划清界限，才不会落人口实。真的会划清界限吗？不管你喜不喜欢川普，不过我们看他的家族里面的成员还真的都是帅哥美女很多。你看大女儿、儿子、二儿子，还有个小儿子，上次露面的时候10岁大爷，很萌，很多人喜欢他。那这次据说在接班团队当中风暴的始作俑者是他的女婿库什纳。请问川大哥，你觉得川普有可能会这段时间和平和谐的度过，而把他跟女婿给换掉吗？不会，你知道现在川普应该是看库什纳丈人看女婿哦，越看越有趣，是吗？因为库什纳马上就有川普的威势啦，就跟着那个罗杰斯，对不对？然后克里德曼说 ，You are fired。哇，你看对不对？这多么有学丈人的一句，学丈人的那个样子，对不对？丈人一看说，哇，我这个半子，也有我的血统。是，然后事实上你要知道说，其实当然现在有这个内讧啊，可是事实上是共和党和川普之间哦，想法还没有想清楚。川普虽然说做全民总统，可是我们台湾以前最早说要做全民总统叫陈水扁，然后后面有句名言“莫里西班抓”，所以其实同样的情况，因为其实对川普来讲，他的胜选跟你共和党没关系，是我自己的能力。是我自己的钱，是我自己赏来的。现在是共和党，很多人都觉得说，哎，川普上来了，是共和党要执政了，所以共和党很多人就是要当幕僚长，要当什么的。可是问题对川普来讲，你们又不是身上有贴着我川普的家徽。当初我出来的时候，你们没听我。对，还有很多人跟我划清界限，然后现在又告诉我说，我将来想要接 CIA， 就是 Rogers， 然后就说我要将来帮你，我是交接团队，然后又说外交和国防我很专长，就是克里德曼。但是他们有没有搞清楚川普的想法？而共和党是过去的概念跟川普在选举时的时候攻击的很多语言，是不一样的。是，所以呢，我觉得库什大呢，他其实是知道岳父的意思，是你们共和党推的这些名单下马威，而且他揣摩上意揣摩的相当的精准，对，他是下马威给你们看，你共和党要知道说你们只是员工，你们不是共治，我们不要想说我川普当选之后你们都是一致并肩王，这是不可能存在的。江山不是靠着你们打下来的吗？哪一个人告诉川普说你有哪一票是靠他们那些人拿来的？所以等于说奥巴马的这个民主党的团队是愿意配合跟川普的团队来进行交接，但基本上反而是现在共和党内部本来川普就没有什么人脉，而且川普也 没什么看得起他们呢。OK， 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问题了。问一下陈教授，因为你看看他的儿子女儿的安排，接下来的出路，包括我的前妻都有出路可以安排，所以人家说川普是非常重视忠诚度跟自己家族成员的哈。前妻接下来要驻捷克大使，大女儿驻日本大使，大儿子现在交接团队，二儿子也在交接团队当中居要职，所以你看像驻日大使、驻捷克大使，在很多外交体系当中，对于美国来讲，这算是还蛮爽的一个差吧。尤其驻日大使，尤其驻日大使，驻日大使不单是这个重要的一个差事，而且呢，它是一个非常这个敏感的，因为日本呢，这夹在美中之间呢，美日同盟，没有一个他自己的人了、派进去，可能不好处理。但我要问的是，川普还没进白宫。大概相关的儿女都已经先安排了位置，这完全内举不避亲，在美国的历史上有没有潜力可循？其实不多，不多。基本上呢，根本就可以说，以前是有厨房内阁，美国的这个内政里面，有厨房内阁，从这个
Jackson 开始就开始有厨房那个，就是把一些人摆在厨房里面，国家大事都由这些他的朋友、亲朋好友来处理，但是没有人调到台前去，调到台前是很不寻常的。那么做多的话，可能会引起非议。那么不过川普是不在乎了，他觉得这些人是最可信任的。你看他选举的前一系，那个 Hillary Clinton 呢，找的都是总统夫妻，总统夫婿，然后呢，那其他的都是政要名流或者是电影明星。川普基本上是行之隐单的，他找的就是他家人，所以说大女儿帮他拉了不少票，二女儿帮他另外一个小女儿也帮他一个叫对大女儿帮他拉票，还有他的小儿子也帮他拉票，都是他的亲戚家族，所以他是全家就是我家嘛，对，这个是很棒的，这个大家都全家就是我家庭，就有家庭支柱啊，不需要别人，不假外求，我这人就可以充当要任，所以还没有那个正式做总统呢，他就把他亲戚呢这个家人呢是大儿子、二儿子、女婿，通通摆到交接小组，交接小组非常重要的，而奥巴马当然我觉得气量真的不错，不像呢这个克林顿总统呢交接给小布希的时候呢，把白宫的那个电脑的那个 B 啊 W B B 啊 B 呃 B 跟 W 都有 B 跟 W 把它去 B 去掉 B 的Bush 拼不出来了 Bush 打不出来 W Bush 米都那个掉了 News 报报道的，我还亲自看过那个报道，把它键盘挖掉，不是挖掉，他把它打得烂掉，打不进去啊，压不下去。那么但是穿那个 Clinton 看起来那个奥巴马穿气度是不错的，没有在，但是现在他自己的事情出来，我觉得有这个库许纳呢是犹太人。是，而且他自己本身会赚钱，因为川普不会换他。有人说是会换掉，我认为不太可能，因为他认为这个女婿呢，可能还目前至少在目前，他大儿子还没出道啊，他已经出道了，已经自己就会赚钱，赚的变成亿万富翁了。另外呢，我觉得这个他是自己白他要用这个跟打开犹太人的关系。你看呢，这次纽泽西犹太人掌控的州。居然没有投他，没有让他川普拿到的那个选举人票，是，这是非常奇怪，所以他一定要在纽泽西这一带呢，当然留这个掌控的那个州呢，他要拉好关系，这是他的女婿呢一个很大的功能。那而且呢，他不喜欢去中东，但中东又怕出乱，所以更要把这个犹太人的关系拉 好。所以这个是一个重要的一个政治原因。是 ，We are family， 用自己完全不必忌讳。但牛老师，这种事情如果发生在台湾，无法想象。对，好比说马英九总统当时上任的时候，两个女儿如果留在台湾做事情，会被 K 成什么样子？所以女儿立刻就出国。你怎么看这样的事情安排？对于民调，川普会有任何影响？川普绝对不会在乎美国传统媒体的一个民调，因为传统媒体他现在已经完全不 care 了，是绝对不准的。完全不 care， 因为社群新媒体才决定他自己本身的支持度，所以呢，只要相关的一些议题能够在网络上面去进行大声量的一个正面的一个讨论，对川普来讲的话，其实就有用。所以我认为川普他当然会去做这样的一个动作。即便反对他的人会认为，就是说你之前骂希拉蕊是说希拉蕊的整个家族或者是克林顿家族，你很讨厌这种家族政治。但是你上台又是这样，可是那些人支持希拉蕊的本来就不会去挺川普，所以川普不会在乎他们相关的一些意见。倒是网友、网络上面的川粉、铁粉会说一句话，就是说你就让他们做做看嘛，人家都没有当一天的总统，人家不公平，你让他做做看嘛，对不对？那些粉丝在网络上面就会力挺啦。那这个部分来讲的话，是一个脉络嘛。那第二脉络就是说，因为现在的美国传统媒体对川普来讲的话，可能会有一点陷入那种又爱又恨这样的一种情节。但就是说呢，我觉得严厉监督川普家族在政府场域里面这样的一个可能比例是非常非常高的。那所以呢，即便这些人去做的话，你传统媒体还是会对他进行严厉的一个监督。那只要他不拉帮结派搞小团体等等来讲的话，如果没有什么东西可以去让你反对阵营去指责的，那这个部分来讲几乎对川普来讲也是 safe 的嘛。那另外一种可能性我觉得也存在啊，就是川普他自己本身大炮的一种性格，如果反对阵营或者是一些相关的一些媒体批评质疑这个事情来讲的话，你用人都是 We are family 这样的一个概念，川普可能又用他的一个大炮性格就回击也不一定嘛。回击之后呢，粉丝可能又力挺了嘛，这个事情就传过水无痕了。所以说创夏哥，从你资深媒体人的前辈角度来看，川普应该给很多各国领袖都有很多的启发，包括了蔡总统。你看完全不用 care 现在的传统民调了，就是那句话，我就我侯文啊，我动算啊，我立起不安装。现在传统民调反正不准嘛，对不对？其实已经黄死亡交叉，现在蔡总统也不用怕。其实川普这个呢，是我们在台湾某人也有这个状况，因为他的铁粉团很强。
那铁粉团很强之后呢，而且他后来一上任之后呢，还私下经营了24个账号，有四组人马，然后就有24个账号，所以只要一出事，马上那个铁粉团就先发动舆论的一个引导，然后整个网络上，因为那个就是大家会跟嘛，发言权最多的，然后比如说出了什么事情，这是台中市长的错，这不是台北市长的错，哎，就这样子很稳。就算你民调再怎么差，永远的是你只要批评到这个人的话，你就会被修理。所以其实大家呢就要学一学，就是以川普的财力来讲，他可以养2400个账号，所以到时候呢，其他的主流媒体你们要小心一点了。我们就来看现在川普要当家，到底谁？各国领袖之间怎么样去盘算跟他的互动？好比说，跟他心心相惜的普丁，我们来看一下，川普来了，到底谁比较开心呢？是习近平跟普丁开心，然后其他人不开心吗？要问的是，包括了奥巴马之前在南海地区跟中国、中美互相角力 ，TPP 跟 RCEP 互相苗头的情况之下，现在奥巴马政策在南海无法持续下去的话，可能习近平当然就比较开心了，因为美国不会再重返亚太，军事上面不会那么对峙。那另外在普丁这一部分要特别问一下老师了，因为跟俄国之间的相处，当然两个人可能都比较像狂人的形象，但是实质上最利益冲突的部分，包括了在乌克兰跟叙利亚这部分有解吗？因为美军在前线还是可能会跟俄国擦枪走火。像俄罗斯总理梅德列夫、他就说过，这个即使川普跟这个普丁变成好朋友，美国也不会撤销对俄罗斯的制裁，所以这点呢，大概也许他是拿来试探美国的立场，看看会不会这个有什么回应。没有回应的话呢，那俄罗斯再调整他的政策。不过呢，两个领导人建立好的关系之后呢，自然很多问题不会那么剑拔弩张，比较好一点。就跟美国跟中国大陆，事实上有很多地方在竞争啊，包括南海、东海，但是呢，他们因为关系还不错，几次这个习欧会或者欧习会呢，总是把他们关系铺成的还不错。不错的话呢，双方就斗而不破了。比那个随时斗一斗就破那好多了。所以说，即使这个问题还会僵持在那边，乌克兰问题、叙利亚问题还是会僵持。那么可能会在叙利亚那边，因为川普呢会想动一动，对，要好好的把这个IS 伊斯兰国呢给打击，彻底毁掉，那么所以会跟俄罗斯合作，但是乌克兰那边牵涉太多欧洲国家，所以可能性不高，但是这个问题至少不会恶化。有了这个他们的好的关系之后呢，个人的关系非常重要的，所以为什么这个习近平跟奥巴马每次的银台夜会啊，或者是什么白宫夜会啊，夜会比日会还重要啊，白天讲的话都是官话，夜会还有一些私下话可以讲，所以他们假如建立好一个能够讲私下的悄悄话的时候呢，那就是关系好的开始。是，如果说两国元首有些私人交情的话，对，在国家利益上面可能就会不要就缓解，剑拔弩张，不能够完全彻底解决，至少可以缓解。这个讲的有道理，因为像牛老师，你很难想象希拉蕊跟普丁两个人在月光下面，在烛台上面把酒言欢嘛，就没什么意思，没什么意思。对对对，那川普有意思，对，有意思就怪了。对。但川普跟普丁都也不会太在意了。好，回来重点，川普跟普丁两个人如果是元首峰会的话，会出现什么样的场景？我觉得会有很多画面，骑马打仗吗？对，我觉得就是说，比如说像我们刚刚所推测，就是因为普丁是 KGB 出身嘛，然后呢，他又是柔道黑带，那川普哈、最擅长就是他的金币钩，相扑的时候用金币钩把对方给落倒，所以我觉得这个两个人哈，可以相约去健身房。对，在画面上面哈，如果秀出他们的绝技的话，必杀绝技的话，我觉得是非常非常有梗的。那另外来讲的话，就是两个人秀 muscle， 互相阿丘巴结，我觉得感觉也很棒。因为你记不记得，就是说哈，那个时候马英九他有去非洲国家出访啊，他比弗利挺身，对对，比弗利挺身嘛，对不对？那对甘比亚嘛，贾梅对不对？对，我记得好像是贾梅，对。然后两个人就对两个人就在比弗利挺身。那所以呢，台湾所有媒体相关报道最多的画面就是弗利挺身。那所以我认为就是说这两个人哈，你如果他，我觉得他们两个人都非常爱秀的人。不管是柔道也好，或者是相扑也好，或者是阿丘巴也好，它其实都是一种秀 power 的一种概念，秀 muscle 的一种概念，也是一种秀国力的一种概念。到时候两个人见面的时候不握手，直接阿丘巴，你看那个画面，媒体报道篇幅会有多大？对，而且独家卖给川普的媒体。接下来我要问川大哥，如果真的是习近平，看到乐见。因为他最近中国的媒体已经开始说乐见川普当家，那接下来应该会有很多很好的沟通。那如果说川普在亚太政策，尤其在南海上面，没有像过去奥巴马重返亚太那么的积极的情况之下，亚洲会不会就中国通吃了？其实亚洲如果中国通吃，这个时候紧张的不会是美国，
而是南海各国。因为南海各国其实当然就希望能够有跟中国有经济的利益，但是也很怕中国扩张起来把南海变成内海，所以这才是符合川普的利益。所以川普利益是什么？因为你知道共和党后面那个雷神公司是共和党后面很重要的军火，美国的共和党后面有很多的四大军火公司，所以川普呢，他当然会说，以亚洲当然中国就继续去，而川普呢不会再向那边派军来队来了。你要派军队来没关系 ，S 波段雷达多少钱 ，F35多少钱，就给你算钱了。可是重点就是，当你中国继续在扩张的时候，那其他国家会紧张，那其他国家会紧张呢？雷神公司四大军火公司就会很高兴，他就会来卖军火。而这个卖军火呢，川普呢，他一上来的时候学了雷根的一句话。让美国再重新伟大起来。当初雷根是怎么去搞这些搞垮苏联的？就是我大量的把军火卖出去，让你苏联呢开始去军备竞赛，最后你苏联的 GDP 撑不住被拖垮了。所以习近平现在是他当然希望亚特海就是没有人在啰里吧嗦，可是他也要很紧张，因为习近平现在紧张就是你亚太呢，如果他太过张的话，各国反而是变成亚洲的军备竞赛，而川普会渔翁得利。然后第二个呢，川普呢跟中国的最核心的贸易竞争才是最大的问题，因为川普的整个基民选民呢，你要看到他的整个选民是美国人，传统产业没有工作，是，所以制造业川普是希望他回到中国去、美国去的，而制造业回到美国去。这件事情一定会跟中国起冲突，但是起冲突之后，那个美元和那个人民币的一个汇率的大战，又会再重新起来。对中国来讲，对习近平来讲也没那么好，所以其实在整个状况看起来的话，所以他们两个人呢电话打完之后，川普要想一想，我要过几天想清楚怎么对付习近平，所以习近平也没有那么高兴。我跟你讲，东邪和西毒啊，你去看金庸小说，他们两个人是一辈子互相痛恨的人，是，但他们一辈子互相痛恨，在他们阴影下面过日子的这些。不管东协或亚太地区的国家来讲的也好，就少了一个比较可以让你施展周旋力道的另外一方的力量。那就以前是大哥在打，我们从中取利，现在就变成是大哥在旁边说：“你们打完了，我再告诉你我要该怎么办。”而且呢，这样就必须要花更多的钱去买武器保护自己了。对，有点麻烦。这包括了这样的角色：台湾、日本、东协国家。回来聊该怎么应应，马上回来。